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科技小汪的视频。这一期呢，我给大家带来的是这个莫尔斯电码的字母的发报。这个莫尔斯电码呢，它是通过点和划来形成不同的字母组合。今天呢，我们就先来学习一下前面的几个字母。首先呢是这个字母 A， 字母 A 呢，它是一个点和一个划。我们先来听一下。这个呢就是字母 A， 一个点一个划，非常的简单。这个大家呢需要不断的练习和记忆。第二个字母呢是字母 B， 它是由一个划和3个点组合而成的。这个字母 B， 字母 C 呢是划点划点，也就是哒滴哒滴。这个呢也是大家需要记住的。这个呢就是这3个字母的莫尔斯电码的发报。下面呢我来按顺序发给大家听一下。A、B、C 这3个字母。也有很多朋友呢在这个评论区给我留言，说这个非常想学习这个莫尔斯电码。怎么说呢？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关注我，或者是在这个评论区给我留言。可以留下自己的邮箱，我可以给大家发送一些业余无线电方面的一些资料，供大家进行学习。这一期的视频呢，我们就到这里。下期呢，小汪呢给大家带来更多的字母的发报。我们下期再见。